我难以想象啊，780公里的车，怎么造成这样子啊？老头啊，干什么呢？又刷美女呢？没有，老是说我刷美女，没大没小的。快来，有粉丝送给你一个新车，只有700多公里啊！骑这个我可就来劲了。什么车啊？来，就这一款起亚 K33，12.999那一款，现在只有780多公里，还挂着临牌，你就说新不新？但是我看这个车，这门都有色差了。 这个颜色明显的偏暗一点，这个颜色明显的偏白一点，这确定没调过表吗？哪有人会调表调700多？你怎么想的？你看这内饰跟新车有什么不一样？我感觉哪里不对劲啊？你看这上面有胶出来了，这难道太阳晒化了吗？这螺丝也拧过，这个门也有拆线，这是700多公里的车吗？我得拿出我的祖传漆膜仪来看一下，200多，这有补漆。 39，我知道韩系车它的漆薄，但是不可能说低于60、70，30、40的话，那应该就是这个门是换件啊。哦，这塑料的测不出来。吼，镜头拉一个，1.22了，什么概念知道吧？有钣金了，800多，500多，啊，这里也是有800多，这是翻了是撞了。我操，第一次见。 700多公里是如此车况的车，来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一般说的看车看螺丝来的啊，这些螺丝这些都是有拧动的，然后呢重新又喷了漆。更要命的地方就来了，这是飞漆飞过来的，然后这里啊，你看啊，都不是原厂的这种很自然的一个弯，这是有敲击的痕迹。这妥妥的一台事故车呀！你看这事故直接从这里撞过去的，把个 A 柱都伤到了。700多公里的事故车，干了车办了这么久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啊。 车主呢？车主这里面不好意思出来。这个门还是原漆，这个门也有钣金，这里也有钣金。哦吼，爆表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才正儿八经的爆表了，它的漆膜仪数字都不显示了啊。这里显示900多，这上面不应该超过200。这虽然说有贴黑膜，如果说没有贴膜的话，就是100上下值。我说这台车有点不对劲的。哦，这上面啊打胶了。 这应该重新拆过，你看看哪里有700多公里的车，这上面都有磨损的，开什么玩笑啊！好大的问题啊！这里面一点都不平，这地方也是敲打过，都已经锈了啊。后盖的螺丝它也是重新拧过的。我难以想象啊，780公里的车怎么造成这样子啊？难道出了4S店门就掉到沟里面去了吗？走，找车主聊一下，看看怎么说。车主是真不好意思上镜了。 所以呢，我们就忽略这个环节吧。这台车正如我验车的时候发现的问题啊，确实是700多公里，这个没错。刚买的新车呢，掉到沟里面去了，所以两边的 A 柱啊，包括后面呢都有伤啊。这车真的可惜了，就伤到这个地方了。发动机应该是没大动的，变速箱这是没问题的，但是底盘和车身结构性那肯定不能按照一台新车的价钱算了。这么大的事故。 不敢收啊，这事故太大了，这妥妥的事故车啊！你不是总说没有不能收的车，只有不能收的价吗？你也不能把它当成废品，直接价钱都不给了吧？好歹出个价，让人家心里面也得高兴高兴。都撞成这样了，还能高兴？高兴个啥呀？正常情况下应该再卖个10万，问题不大。收的话应该就是9万左右，但是这事故，我感觉至少要折一半吧。折一半多少？6万5，人家车主愿意卖吗？兄弟们呐，新车12万9900，跑了780公里。 车开出4S店就翻了一个跟头，修好了之后折一半，大家说6万5还值不值？